或天猫 Apple Store 官方旗舰店开启以旧换新服务，旧机回收可直接折抵购买新机的一部分费用。进入天猫 APP， 目前活动仅支持 APP， 后点击 Apple Store 官方旗舰店相关产品的页面，就可找到以旧换新的选项。 APP 还会自动识别本机机型，并给出一个参考性质的平均估价，而点击在线估价立即回收选项，可选择任意机型进行流程更为详细的估价。据了解，此次以旧换新活动除了苹果自家产品之外，旧设备的范围还覆盖了三星、华为、小米等品牌的 Android 手机，其中包括今年发布的华为 P20 系列、小米8等新进机型，还有平板电脑、笔记本、台式机、相机等品类，折抵后均可换购 Apple Store 官方旗舰店内的 iPhone、iPad、Mac 产品。此外，天猫平台提供了先得前后寄货、免费上门取件等服务，目前通过以旧换新选择红包回收，还将享受天猫额外加价 3% 的新品红包补贴。此前苹果官网也开启了类似的 Give Back 回馈计划，官方宣传称通过 Give Back 可以4900元起步的价格换购 iPhone Next， 或以7100元起步的价格换购 iPhone Next。